电脑内底什么资料拢查袂出来，看起来天宇早就有封闭，甲资料拢删掉啊。 奇怪，这厨房哪加一张地毯？这看起来参像一个暗门，敢讲这就是天宇藏物件的所在？ 这间厝诶，竟然阁有密室！天宇所有诶机密资料，包括瑞士银行密码卡，一定拢藏伫这个保险箱内底。 不是天宇的生日，根本是 Dora 的。密码到底是啥？ 好，你讲的时间我记落来，啊，先等我一下。天宇回来啊！哦，都先安尼。喂，阿姨，你今日到来厨房整理物件？无？好，我知影。我是谁？嘉秀，是你啊？有惊到无？有啊，你也伫我厨房啊？替你准备特别圣诞礼物啊 ！Merry Christmas！
最近代遮尔多，我无心情过圣诞节啊。我知影你受到热，所以心情无好，佮加上上总的选举就要到啊，你一定真紧张。啊，不过愈接近决战时刻，愈爱放互轻松，莫互即个情绪影响，心情若稳定啊，你的脚步毋才会当徛得搁较栽，你讲对无？你讲得无毋对啦，我是应该好好调整心情，面对挑战。那就请你暂时放下一切，互咱回去当初拄熟识的时阵迄种滋味，好无？对啦，我想问你，你拄仔敢有动过我厨房的物件？无啊。啊，一定是我拄则哦，练习跳舞的时阵无小心去卡到的，就在我的经历。你讲跳舞？是啊，跳舞哦嘛是为着要互你欢喜，啊，毋过拢爱怪你伤早转来啊，我阁需要一寡时间，毋才会当跳搁较好。那你甲我讲，你要送我礼物，除了热舞以外，还有啥物？除了热舞，上珍贵的礼物是我。啊，毋过你爱较有耐心的，等咱食完椰蛋晚餐了后，你才会当拆礼物。哦，那咱现在食圣诞大餐，你甲我讲，你想要食啥物？餐厅我拢订好啊，明暗晡你只要放互轻松，甲我做伙过一个浪漫的圣诞夜就好啊。这个酒真好啉嘞，是你特别为我准备的。当然啊，一年敢若过一摆的日子，当然要较用心的。啊，搁有遮的装饰哦，拢是我亲自挑选，请餐厅替我布置的，有水无？真真水，多谢你特别为我准备。我逐摆看到圣诞树，我拢会想到讲，细汉时阵，阮五个姐弟仔拢会布伫阮兜，甲圣诞树顶面哦，啊，搁阮兜的门口口拢挂即种亮晶晶的吊饰，啊，搁有我会甲写好愿望的卡片，拢挂伫圣诞树顶面。阮爸搁骗阮讲，平安夜的时阵哦，就要较早困的，安尼耶诞老人才会来送礼物。其实阮拢知影，耶诞老人就是阮爸妈。阮妈哦，伊拢会偷偷看阮的卡片写写，然后甲阮爸讲，互伊去准备。所以每一摆，阮都会当摕到想要摕的礼物。这足好个呢，感觉恁兜真有温暖，我都无遮尔幸运啊。我自细汉就伫孤儿院。每一年的圣诞节，拢会收到各地送过来的物资，内面大部分拢是食的物件。也毋过我的愿望，从来无人替我实现过，所以我就甲我家己讲，以后毋管我要得到啥物物件，我拢要靠我家己能力去打拼。我会当了解。我嘛相信你有实现你家己愿望的能力。再说，今年因为我毋敢当去面对恁兜的人，你无甲恁兜人做伙过节，我想要互还你报你。你甲我讲，你的圣诞愿望是啥物？我的愿望，你一直拢真清楚啊。莫讲我啦，
你咧？你有啥愿望是我会当替你实现的？奇怪呢，啊，拄则准备时阵天气阁好好，哪会像安尼落大雨阁等雷公，袂输天公伯也要处罚歹人共款。我赵天宇，即马对天就抓，假使我真正采着我太太所讲的，诬告反背婚姻在身，伤害我丈人在后，我就受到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Daddy， 你没事啦，我没事啊。免惊啦，种大雷雨来得快去得快。我先叫服务生赶快菜上里来，让我享受圣诞大餐，好不好？哪会用停电啊？好好的气氛拢拍歹啊！不要紧啊，我点蜡烛，赶快有气氛。我来接，咱继续庆祝。我敢毋是因为拄则跳电，所以这灯泡无光啊？陈秀，陈秀，陈秀，手机无插。陈秀，陈秀，陈秀，你有安怎无？我手感觉有小可麻麻，应该是因为跳电了，电流无稳定，才会去有电条。我就要送你去病院详细检查，来。唔免啦，我身体阁会当叮当，应该无代志。无用的啦，我一定要送你去病院做一个详细检查。我听人讲，电流通过心脏会有真无好的影响。佳秀，你拄暗时问我的愿望是啥物？我只会当甲你讲，我的愿望就是希望你平安快乐。所以我一定要看到你平安无代志，我才会当安心。好啦，我听你的，咱去病院检查。好，我即摆先甲服务生讲，甲咱的圣诞大餐打包，咱等去回家，赶快让过浪漫的圣诞节。天宇，你对我愈好，我就愈痛苦。也是我规气离开这，放弃替慧玲来对付你。